震惊社会的台北市万华枪击案，那么其中枪手邱国龙可以说是铁了心走上绝路。即便他在和警方对峙一个小时过程当中，他的爱女打电话过来都没办法改变他的想法。他要女儿好好孝顺妈妈，还说自己不是不爱家庭。此外，他也对四名人质透露自己的委屈以及无奈，甚至是下跪道歉，最后才自尽丧命。但是这起事件也延伸出社会治安问题，带您来看。枪手邱国龙挟持女人质走出来后举枪自尽。我们是来跟你们讲说他要自杀，叫你不要开枪。邱国龙挟持四名人质和警方对峙一小时，这期间他的女儿还有打电话过来，但邱国龙没有心软，在电话这头的他要女儿好好孝顺，因为自己已经做好离开的准备，但不是不爱家庭，也不是要抛弃家庭。另外，他也不断重复对人质吐露心声，表示众人都不愿理他，才会将他逼到走投无路。心意已决的他，甚至在决定释放人质前，还当场下跪道歉，最后倒卧血泊中自尽身亡。对比邱国龙过去还在风月场所左拥右抱的风光样貌，现在成为一头孤狼，实在差距很大。而这失控的行径更是造成社会或是警方相当大的危害。在哪里？这起枪击案中不小心中弹的王姓员警，所幸他康复状况良好，没有大碍。多一点历练，所以主动来填我好分区。那这一次枪战受伤，也家人跟我也感谢各界的关心。这起枪击案中大腿中弹的王姓员警，所幸他康复状况良好，没有大碍。枪战是要避免的，怎么说是难免。作为一个全国最高的治安首长，竟然公然说枪战是难免的，你是在鼓励黑道进行枪战吗？社会出现动荡，引发各界注目。现在警方表示全力扫黑，民众期盼能有个安全家园。记者综合报道。